清朝将军凯旋而归，皇帝敬赐他一杯毒酒，将军大笑后一饮而尽。这里是瑞历史，订阅我，了解更多不为人知的趣味历史。在古代的朝堂之上，君臣之间的关系堪称一道复杂的心理学难题，尤其是那些身怀绝技的功臣，君王常常因功臣有可能趾高气扬而感到担忧，即便这些臣子心怀忠诚，他们也不得不对自身的前途进行周全的打算，不能在皇帝面前显得过于出色。一旦功臣受到君王的猜疑，被迫面临生死存亡的选择，大多数人也会进行反抗与挣扎。清朝历史中有一位如此出色的将军，他的名字叫做张家阿贵，他的战绩辉煌，为乾隆皇帝夺取了无数战役的胜利，对清朝的稳定和繁荣贡献巨大。然而在一次胜利的庆祝中，阿贵却收到了一杯毒酒。面对这份出人意料的恩赐，阿贵并未惊慌失措，反而欣然接受，开怀大笑，并毫不犹豫地将这杯毒酒饮下。阿贵来自清朝的权贵家庭，血统尊贵无比。阿贵的父亲是一位尚书，母亲是清朝政府公认的一品夫人，这样的出身为他的政治生涯铺平了道路。更令人钦佩的是，阿贵本人才华横溢，他的记忆力非常出众，对学问有着浓厚的兴趣，热衷于阅读书籍，年纪轻轻就通过了科举考试。阿贵之所以能够如此迅速的升迁，原因有二。首先，他的父亲在朝堂之上有许多朋友，他们都愿意帮助阿贵。其次，阿贵本人的才华无人能敌，完全有资格得到这样的提升。然而，生活总是充满了意外，在阿贵担任户部职务期间，户部发生了一次重大的事件。出乎意料的一场事故打乱了阿贵的人生轨迹，清朝户部的财政储备被神秘人窃取，残余的线索无法追溯到任何嫌疑人。作为此次事件的受害者，阿贵被解除了职务，他在官场的星光瞬间暗淡下来。不久后，他被赋予新的责任，派往远离朝廷的金川地方军队，与他本身的性格和清朝的政治风气大相径庭。阿贵的血统赋予他高贵的身份，他的仕途也一直如风驰电掣，这使得他的性格骄傲而直接，言行之间很少考虑他人的感受。由于这种独特的处事风格，阿贵在新的工作环境中与许多同僚发生了冲突，然后金川地区爆发了战争。不幸的是，他们失败了，这场战败的责任被迁怒到阿贵的身上，一些人指责他与当地官员串通，利用军队谋取私利。乾隆皇帝对金川战役寄予厚望，然而结果却是一场惨败，这让皇帝大为失望。愤怒的乾隆皇帝处决了参与金川战役的所有将领，唯独阿贵幸免于难。阿贵之所以能够幸存，主要归功于他的家世，他的祖辈和父亲都是为大清政权建立过大功的人，他自己又是家中的独子。乾隆皇帝出于对阿贵家族的尊重，没有对他下狠手，但是阿贵的官位被剥夺，他被从清朝官场上彻底抹去。经过这次事件，阿贵才真正明白了政治的残酷。然而阿贵并没有就此放弃，他开始学习如何在复杂的政治环境中生存，如何与人打交道。不久后，他的机会来了，准噶尔地区发生了叛乱，阿贵凭借他的军事才能再次被选中，前往这个地方去平定叛乱。阿贵顺利地平息了叛乱，他以此展现了他的军事才能，并因此重回了乾隆皇帝的眼前。乾隆皇帝希望能够将他塑造为一位忠心耿耿的内阁大臣，然而阿贵的个性使得这个愿望成为遥不可及的幻想。虽然阿贵试图调整他的处事方式，尽量克制自己过于直接的言行，但他的直率性格依旧会在某些时刻跃然而出。乾隆皇帝渴望有一位能读懂他心意、言听计从的朝臣，而阿贵显然不能满足这个需求，常年驰骋沙场的他有些粗犷，难以适应皇宫中那种考究和严谨的生活方式，这一切都使得他不能完全融入乾隆的朝臣团队。于是乾隆皇帝决定让阿贵回到他最擅长的战场，继续扮演那个普通却英勇的将领。阿贵在乾隆皇帝身边的那段时间，让乾隆清楚地看到了他的性格特点，这也让乾隆开始对他产生了疑虑。这种直率无所顾忌的性格，如果被有心人利用，很可能会对国家的安定带来威胁。乾隆皇帝对阿贵的这种疑虑似乎预示了他未来可能对阿贵的考验。没过多久，前线的战事又起，阿贵被再次召回到前线，他的出色的军事才能让他在乾隆皇帝的心中占有重要的地位，这也是他被再次选为将领的主要原因。阿贵没有让乾隆皇帝失望，
他不仅积极面对战事，还发现并解决了军队内部存在的一些问题。比如军队内部的政策存在奖罚不公的情况，为了提振军队士气，阿贵对内部政策进行了一系列改革，提出并实行了根据每个士兵的实际表现进行评价的政策。阿贵的改革策略挑战了权贵阶层的特权，按照旧有的奖赏制度，他们可以凭借特权轻易获得功名，而出身低微的士兵尽管辛勤奋战，却常被其夺走功劳。然而在阿贵的新政策下，唯有真正流过血立下功绩的战士才能荣获军功。这意味着无论你的家世贵富与否，只有在战场上展现出足够的勇气和智慧，才能拔得头筹。这项政策赢得了平民士兵的热烈拥护，却引发了贵族家庭对阿贵的敌意。自从阿贵推行新政，便有一部分权贵阶层在朝廷上开始抹黑阿贵，声称他对皇帝不忠。阿贵在乾隆皇帝身边的行为并未完全得到皇帝的喜欢，因此在众多的流言蜚语之下，虽然乾隆皇帝明白这些指责的言论大多并无根据，但作为一位君王，他总是出于谨慎，需要对这些流言进行一番调查。于是乾隆想出来了一个好主意，在阿贵即将凯旋而归时，他特意让自己的儿子前去迎接，并在见面时赐予阿贵一杯毒酒。这杯酒其实并无毒性，只是皇帝对阿贵的一次试探。阿贵经历了许多风雨，已经成为一个富有经验的官场人士，他明白乾隆皇帝的用意，于是他接过毒酒，直接毫不犹豫地将其一饮而尽，从此获得了乾隆皇帝的全然信任。这次试探让阿贵展示出了他的智慧和决心，因此他以高昂的军功完美地结束了自己的生涯，甚至在他去世后得以在太庙里与其他朝臣共享祭祀的荣誉，这无疑是他们君臣关系中的一段佳话。阿贵，清朝名将，真正能从将军到宰相的乾隆王朝大佬。阿贵一生取得了巨大的军事成就，他曾四次化紫光阁，两次位列第一，从官到内阁首席大臣、首席军事大臣，有他在，和珅绝对不敢称自己为朝廷一哥。阿贵身为满洲贵族子弟，在重满人而轻汉人的清朝，本就能够拥有更多出头的机会，而他本人也的确实力出众，在30岁之后做出了一个又一个切实的功绩，到了后来，他已经成了乾隆朝的第一重臣。只是阿贵有为官的智慧，虽然功高却不盖主，在任时能够赢得乾隆帝信任，力压何坤30年，卸任后也能得善终，不至于下场凄凉。这和阿贵高调做事却低调做人，在乾隆帝面前永葆敬畏之心有很大的关系。毕竟任何一个皇帝都不会允许臣子爬到自己的头上，阿贵在任不结党不营私，一心做只为皇帝所用的孤臣，这就给了乾隆帝很大的安慰。因此当阿贵不接受何坤的拉拢，反而与何坤成了敌人的时候，乾隆帝反而更加信任起了阿贵。后来何坤多次找寻机会想要报复阿贵的时候，都是乾隆帝出手高高拿起轻轻放下，因此阿贵每次都能在何坤的阴谋下全身而退，这是其他倒在何坤阴谋下的大臣所不能做到的，能够得乾隆力保足见阿贵的牛。阿贵能够得到乾隆力保，还与他常常把功劳推给乾隆有关。阿贵虽然已无起家，骨子里却是读书人，他深知朝中重臣多遭到皇帝猜忌不能善终的道理，因此在每次立下战功获得功绩的时候，他都选择不拿虚名，只得实力。方法很简单，就是用巧妙的方法拍乾隆的马屁，将自己的功劳一股脑地推给乾隆。比如平定新疆之后，阿贵就表示自己打的每一场战斗离不开皇帝的亲自指挥调度，自己能够取得战事的胜利也是因为有皇帝调兵遣将的英明指挥。为了不让拍马屁流于表面，他还详细解释战场用兵的决胜关键是运筹帷幄和粮草供应，前者是乾隆帝旨意点拨，后者能够源源不断也是倚仗乾隆帝创下的盛世光景，因此西北大捷和他阿贵没有关系，都是乾隆帝的功劳。类似的事情在之后多次发生，正因为阿贵会做事，乾隆帝才能容忍他善终。